少年游，宋·晏几道。篱多醉士东西流水，终结两相逢。浅情中似行云无定，游到梦魂中。可怜人意薄于云水，佳慧更难重。细想从来断肠多处，不与今番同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离别就像那流水，二水分流，一个向东，一个向西，但最终还能再度相逢。即使情感浅薄，似那行踪无定的白云，仍能相逢在梦中。可惜有的时候，人的情意比行云流水还要浅薄无定性，美好的聚会难以再来。细细回想从前的种种，虽然多次令人断肠，但都与这次截然不同。